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慧琴学姐。来美国一段时间了，时不时在空闲时间会去学点新的东西，比如说打打网球呀、攀个岩呀，还有打保龄球什么的。除此之外呢，我还 get 了一项新的技能，那就是调酒。所以今天想要跟大家展示一下一个非常业余的调酒师调一杯 Pink Lady， 一杯改良版的 Pink Lady 大概是一个什么样子的。我先用非常专业的器皿，然后待会儿给你们调出一杯非常业余的酒，这就是实力了。我今天没有买到红石榴糖浆，所以我想的是，如果调出来的话，颜色应该会有一些变化。但是我想了一个办法，我找一些水果，然后想着说把车厘子啊，然后还有草莓捣碎，我觉得这样的话颜色应该会差不太多的。好，然后放进去之后呢，再拿这个稍微捣个15下就可以了。我刚才已经捣好草莓了，然后现在往里面加一些酒。其实我的手法有点不够炫酷，一般我看调酒师都是这么反着加，这么倒，然后这么反着再倒到杯子里面的。加1盎司雪碧，我取了一点冰，现在在调酒器里加一点冰。把冰块加进去之后呢，你就把它摇匀就可以了。把车厘子底部划一下，把它放在杯子的边缘做一下装饰。我感觉我就是差一个好看的杯子。Pink Lady 就这么调好了，看着颜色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我觉得我就差一个鸡尾酒杯，不然看起来就会更有格调一些了。我尝一下味道怎么样？还蛮好喝的，因为我现在完全喝到的都是草莓还有车厘子的味道，雪碧的味道都已经不太明显了。酒的话会有淡淡的一点酒味，我自己觉得很好喝。你们可以按照我的黑暗配方自己试一下，然后告诉我好不好喝。我刚才不小心把这个碟子弄碎了，然后就是没有拿稳，所以在甩的时候它就这么直接的哐当砸到了这里。好心痛啊！我的盘子，得考虑明天吃饭应该用什么东西了，看来只能改手。